辣子鸡征服法国老同学。这位是俺闺蜜的法国老公，俺三个人是15年前在波尔多上学的同班同学。那个时候我们住在学校宿舍，他被我闺蜜的一个辣子鸡给他入坑了之后，就追着我闺蜜跑到上海，硬是过了3年。其实准确的说是吃了3年。搬回巴黎之后，他是每个周末都要去川菜馆吃辣的中餐，十几年如一日，雷打不动。这个周改在我家了，照例还是辣子鸡香辣蟹麻辣火锅，调料里面狂加大蒜。对呀，你要大蒜吗？我要大蒜，我不要。你不要。下午去朋友家还要吃大蒜，他说没事儿，反正戴着口罩。他是自从找了中国老婆我闺蜜之后，就变成了嗜辣如命的胃口，一点不夸张啊，他吃的辣度我俩居然吃不了。俺老公还要专门给他调一个辣酱。现在俺闺蜜不做饭了，在家都是他自己做中餐，还给我安利他自己发明的辣酱。就这么吃了10来年吧，把原来1米85140斤的帅小伙变成了现在200多斤的帅大叔了。可以说是被俺闺蜜当初的辣子鸡给坑了，撑死了，特别好吃。这个说好了下周去他家，除了教我做他的秘制辣酱之外，还要给我们尝尝他新学的拿手菜，能猜猜是什么？反正我无所谓，只要别太辣就行，不然我是真吃不了他那个辣度。没事儿，没事儿，都给我赞。